富饶的西沙群岛。新沙林场。同学们，你们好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欢迎收看《快乐汉藏语》。我们先来复习一下上节课所学的内容。老主座，今年老大了几百个时候，大家记老着黑的音，头马的老的公民弄的能想就这些。下用。风景优美，风景优美。月亮直播，月亮直播。物产丰富，物产丰富。天空平处，天空平处。五光十色，五光十色。叉叉色色，叉叉色色。西沙群岛风景优美，物产丰富。西沙群岛风景优美，物产丰富。西沙林场节月亮日黑大难度近，天空拍生出波月。西沙林场节月亮日黑大难度近，天空拍生出波月。同学们，洛登和嘉玲在海底又发现了什么新奇的东西呢？一会儿我们就知道了。下面我们就开始学习这节课的新词语、新句子。老主座，老电动内做日节，草地内，我查了你不这些日节的些呢？将这个到我去哈个用来日，头马我去娘的老天地面积沙巴了几大。面积沙巴，各种各样。难办难处。懒洋洋，牛背牛背。祖祖辈辈，怕妹养妹。西沙群岛是我们祖祖辈辈生活的地方。新沙林场呢，我去怕妹养妹卷草内黑啥子？老登，你看各种各样的珊瑚。老登，全去对当，小的哪把哪村的？还有海参懒洋洋的蠕动着。是呀，大龙从不用牛背牛背黑的那人多啊。大龙虾好威武啊！不虾米，日本的呀。鱼群成群结队在珊瑚丛中穿梭，有的像红鹰，有的像扇子，有的像皮球。苏家伢的忙不却动错些呢，黑的动不一把了，骗子就很多啊。拉拉呢，白马动着多，拉拉呢，龙牙动，女主动着多啊。好累呀！大嘎熊啊！海滩上有好多贝壳，还有海龟呢。早看了，人不忙不月不马去，大众日巴样多啊。富饶的西沙群岛真是我们祖祖辈辈生长的地方呀！你比西沙林草呢，容易怕没有没接草那些啥的呀？好了，同学们，看完了这段情景动画，你们知道这些词语的含义是什么吗？呀，老主座，个人的做了大杂技，却这个面前的那个高的黑熊。他念这些，各种各样。各种说的就是每一种，各样说的就是各种样式。
能把男主呢，闷着把这里约罢了些。懒洋洋形容没有精神的样子。伢辈牛辈呢，靠牛辈nam住了些。祖祖辈辈就是世世代代。怕妹养妹呢，让个怕当，屁怕数跟入了些。同学们，了解了今天所学的新词语、新句子，现在让我们共同来读一读吧。老主座，这个名字三班的呢，老中写杂记，大家今年的经典啊。伦敦下酒，各种各样，各种各样。能把难处，能把难处。懒洋洋，懒洋洋。伢辈牛辈，伢辈牛辈。祖祖辈辈，祖祖辈辈。怕妹养妹，怕妹养妹。西沙群岛是我们祖祖辈辈生活的地方。西沙群岛是我们祖祖辈辈生活的地方。新沙林场呢，俺记怕妹养妹间错呢些啥子？新沙林场呢，俺记怕妹养妹间错呢些啥子？片子节目节话。老主错，这里个名字三班呢写二群，大概就话你做一切错了举起来着的。我给他念道理，怕没有没去把的供应咋个，切去上路去多年来着。呀，老主错，切去来用大把的工人。C， 怕没有没，标准连着上。同学们，让我们来复习一下今天所学的新词语。老主座，大家记这里路边他呢三把的到下种这些。各种各样，各种各样，各种各样。懒洋洋，懒洋洋，懒洋洋。祖祖辈辈，祖祖辈辈，祖祖辈辈。同学们，今天我们学了一些新词语，让我们来共同书写一下吧。这里俺记他呢三把个种的，大家今年的禁止一打啊。能把难处，伢辈牛辈，怕妹养妹。同学们，今天的课就上到这儿，再见。老主座，这里个老钱的年长下来人打地木机。